先道歉才能开会，那人事为什么会这样子要求？哦，这个要讲到昨天，昨天他有按铃七分钟嘛，然后他就绕跑，就不处理了。那照说按铃七分钟就要进行表决，结果他也不表决，就绕跑了。他也不过来跟人家讲说要休会啊、散会啊，都不讲。然后一直到今天早上来，我们要求他道歉，他都不道歉，很傲慢的，所以我们就一定要他道歉，这是我们台联的立场，你总不能这样耍嘛，他们急着要省资金区，我们得配合他，那你不能玩弄我们的时间啊，每个委员都很忙啊，对不对？那么我们为了要尽一个立委的职责，我们要做条审查，希望他能够好好审查。那你玩弄了我们的时间，玩弄了立委，那不该道歉吗？就是这样卑微的要求而已啊。不只是同僚我们待的时间，还有很多官员的时间，其实全部都耗在这里。理解。对，其实很简单，今天其实他只要一个道歉。对于他昨天的七分钟，他说按铃，有没有？我想如果大家有守候在这里的话，看到啊，他说按铃七分钟计时开始，然后人就走了，然后就变成我们一直守到五点半，因为就是等于是会议持续，主席也对也没有在啊，他就变成自动结束这样，因为会议时间到了，这个是非常离谱的情况，对，简直是把我们整笑哎。对，然后其实我是很压抑，说他是一个这么资深的委员啊，他对议事的情况应该也是十分了解，怎么还会发生这样的事情？那我们今天要求就是说你逐条来审查，可是他审查过这么多法案的，他有哪一次是限？就是一条只能一个委员只能发言一次，甚至限三分钟。对，而且甚至是你如果没有登记，你晚到了，他还有一个发言登记截止时间。我相信他过去在审法案一定没有这样。其他委员会，我们在其他委员会从来没有碰上这样子。光他就好了，其实他根本是昧着良心，我相信。就他以前审过任何的法案，有过像这一次这样子说限制委员发言，限制。这个限制那个嘛，只要你说你要快点过，所以我们说他是这个假审查真护航嘛，就是这样子。因为他都限制人家对这个议题的讨论嘛，然后我们就用临时动议啊，我们昨天提了好几个临时动议，他都用保留，那保留他就准备要包裹到去表决了。哦，你意思说保留的话，他就会留到院会的时候再去留到最后，他用那个一题一题表，一条一条表决，直接一条一条表决。对，啊，他人多啊。他是用这个，就是不给讨论的，不给讨论。所以意思就是说，现在看起来黄章顺他采取的策略就是。也就是第一个是限制你的发言的时间和次数，然后时间到了也不让你继续发言，就算你只是在质疑这个法条会变继续发言，然后最后再直接宣布这个法条是保留，然后最后我们的书面的临时动议啊，提案啊，他都用保留，然后他要不处理，那等到一直保留，然后。他找一个什么时候他要来出席突袭这一个表决，我们不知道。所以我们一定要守他，其实这件事情来讲，我想我有两点说明啊。第一个，我们台联要求他道歉来讲，我们是认为说，执政党来讲，他不应该利用这种。议事的投机取巧，今天来讲，他一直说我是在野党的杯葛，其实我们可以看是国民党的委员不在场。今天为什么会大家缺少这个互信的基础？其实原因是两个礼拜前黄昭顺他当主席的时候，他用那个所谓偷渡的方式通过了三条所以号称的黄三条，他这个动作来讲很严重的伤害的朝野的互信，所以我想我说我们要他道歉来讲，是他不应该操弄这样子的一个议事
过程啊，这是我们认为说我们要求他道歉的。第二个来讲啊，我们认为说我们台联党虽然我们的人数不多，但是我想我们会用我们更坚决的意志来表达说我们对于自由经济区的这些的关注啊，因为这个是等于是对台湾的经济或未来的发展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伤害啊，所以我想我们为什么我们三位委员我们会一直都坚守到最后的话，我们认为说我们要用我们的行动来表达说我们对于这件事情的看法，而且我们认为说我们的决心啊，这是我想是我们最主要就是要我们要防止他们国民党定的这些群众的条这些什么资金期啦这些他的条文里面真正里面是一个特权经济的也是这些权贵经济的因为里面就是73条的条文有33条是空白授权这个都没有。可以举例一下像怎样算像怎样的空白授权吗？就是说比如说这个资金区的土地取得他用很多的特空白的这个这个资金区的设立是有很多的那个空白条文，就说你们自己决定这个设资金区的这些单位自己不受法律限制，不受法律，对，它里面还有很多像都是主管机关。主管机关来裁量，比方说，这个进来资金区里面呢，有一些外国人，那他有些他是专业人士，他是会计师或什么律师什么师，他是由竟然是由那个主管机关资金区自己来衡量说，这个他的资料，对，他是会计师，他可以进来。那一般来讲，我们在台湾的。我们正常就是因为我们会有一定的单位来做资格，对，我们有一定的来去审核啊，好，甚至我们说去外国拿到学位，有一定的单位，有一定的这个机关在组织嘛。可是，在资金区里面，就是很多东西就是都给了这个主管机关，那主管机关它就是无限大，它比较很像是我们等于是整个行政院的太上皇。我们台联来讲，反对自由经济示范区的一个最重要的理由就是说，的原因是因为这个自由经济示范区的话，它如果通过了以后，它会把所谓的松绑，其实它这个松绑的，不受我们现在法律的节制以后来讲，它其实会造成它影响的是整个台湾最根本的这些价值体系啊。举个例子来讲，比如说像医疗跟教育这两个来讲，如果说完全通过照它来实施了以后，会把我们的医疗跟教育产生一个很严重，就是商品化跟阶级化。那这两个来讲，我们知道说你商品化跟阶级化，比如说以后有钱人就不看就到自己进去看病，或读书来讲，自己去有很多所谓的这些像美国学校啊、外国学校这些贵族学校。那我们知道说商品化跟阶级化的一个后果来讲，是造成台湾的一个什么一个存在价值的最大伤害。因为我们知道像医疗跟教育，它本身最大的特性就是它具有公共性的。这种公共性的东西来讲，本来来讲教育机会应该均等，而且这种医疗的话也不应该是你有这种阶级有钱人才可以看病，没钱人你就只能受到次等的这些医疗待遇，这些其实都不是我们应该容许我们这个社会有的。所以我们认为说资金区来讲，像很多类似这些是跟台湾整个的基本的价值观念有所违背的，那不能够说以一个说要自由化，或者说可能把台湾的这些基本价值所把它把它打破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这么反对自由经济示范区的原因。我们今天有听到那个黄兆顺黄主席在说，我们是在阻挡他们拼经济啊，非常不能认同他这样子讲。这个经济，我们首先来问说是谁的经济？而且呢，像刚才听过我们这样讲之后，其实这个可能你有你的德，他有他的失，其实应该要来好好的讨论。然后有所质疑的地方，大家摊开来讲。那至于会有什么样的损失，会有什么样的需要你做重新学习第二专长的地方，其实你应该都要很明白的告诉人民。这个其实我觉得是很重要的。就是弊在哪里，配套措施在哪里，这些东西。但是很清楚，到目前没有一个配套措施。
腻，谢谢。那我想问一下，就是我们昨天现场直播这种状况，你们是支持的吗？还是支持？我们支持，你们辛苦了，让大家。我们不晓得你们在现场转播，是后来脸书怎么有说？哦，我们都有在前面看你们，很多人在看哦。希望我们不要不雅的动作被他们拍死，因为24小时这样也是压力很大。这个也是我们要追求的。希望透明嘛，透明。我们台联才知道我们在里面谁是谁。台联是主张说要有一个这个电视台，甚至是电视台，你在家里转电视的时候就可以看得到国会在做什么。这样子人民才会，你不要觉得说好像没转播或是没有媒体，你就可以乱讲，或是你就可以不来。像最后他进来的时候，刚刚进来的时候，他莫名其妙说。我们进行协商，跟谁协商？他竟然可以公开讲谎话！他说国民党这个党真是那个专门说谎。我看起来好像每一个都是很会说谎。好，那谢谢大家。很多网友说以后要投这个选票给台联，然后也有人说那个想问说中央委员身体有没有好一点？哦，谢谢大家。